还有温度的吧，猪哥？那肯定啊。我的温度，你的温度就是我的态度啊。行，猪哥。我靠！ 上来了，真不会吧？这什么怪癖？行，哥们讲问一声，你说我怪癖？舔舔手。哇，这个人真会抓 timing 啊！ 爬过来！我救吗？我救吧，你架吧。 我操，神！过到两个，过到两个，神！过到两个，过到刚过到两个。牛逼，兄弟！打了枪头，打了枪头后面了。我想试试。哎，脸上倒的，说错了是不是？哎，我打了个猪。对面这里好像还有。 还打呢，右边架，直死直。右边这个，这时候这，听标听标。这二楼有人，请把这二楼打倒了。没没没。不不不。这二楼真得死。那个不知道死了没有。 分子子弹呢？去看一眼，看有没有爆。我操，没了，说是。OK， 来人了，这房间里。牛逼。二楼还有一个。 我没事，我接下。我还要来。是是。哦，牛逼，直接死了是吧？直接死，直接死。经理，经理，第二波，酷哥。我。我。就脚底。操！无敌。他给我打电话，怎么回事啊，猪哥？ 想让他搞你心态，接，我接了，我还得出来怎么说？嗯，接，我接了，直接接，趴下。我操！ 神，又来了吗？神，又来了，又来了。啊！哇！那个剑呢？没空，不想不打，说是。啊！哦！这要大锅了。
是什么鸡巴妹控啊？啊！有挂！我，老子，傻逼东西，什么玩意儿？几个户口本？对对对对，拿户口本。走东西。啊！啊！什么意思？上状态了，我操！大毛东西。你妈秀炸了，我操，给他妈对面秀秀的肺都炸了，我操啊啊、哦、他有我操打不过神神